现年57岁的刘德华与52岁的朱丽倩近年经常都会被传追生二胎成功，但每一次都只是传闻而已。港媒早前就曾报道，朱丽倩肚皮隆起独自求医就诊，其后近日刘德华与老婆朱丽倩出席女儿的毕业礼时，又有网友在社交平台爆出朱丽倩确实已再度成功怀孕。但据港媒的6月11日的最新消息称，前晚刘德华就曾组织粉丝30周年聚会，这次晚会也是非常的森严，粉丝们全都要实名才能进入，而刘德华就有带着老婆朱丽倩、女儿刘向慧还有刘爸爸刘妈妈一起出席。据港媒称，一直都是粉丝为家人的刘德华，当晚他就在晚会上对于近来老婆朱丽倩再度怀孕传闻做出了回应。刘德华说，没有怀孕，我都很希望是真的，我每晚都很努力。刘德华也有在台上感谢了粉丝们那么多年来一直支持他，之后他也有带着老婆朱丽倩、女儿刘向慧还有爸爸妈妈一起到台上进行切蛋糕仪式，期间刘德华还非常甜蜜地对着朱丽倩叫妈咪。据称朱丽倩与女儿当晚同样穿着浅色连衣裙，虽然刘向慧的年纪比较小，但由于他从小见惯了这些场面，所以刘向慧全程都非常淡定。在晚会的最后，刘德华还与粉丝们大合照。